待会记得还我，我还要去摘玉米。这领带真不错，待会顺回家吧。做个瘦脸，有颜有钱。我靠，我听到小芳在偷偷讲我坏话。不能说给小芳。不想跟翠花拍照。要不是有人看着，我一巴掌就过去了。无语了，他们一人扣一个扣子都能扣错。气得我妆都花了。笑不露齿。咱第一次穿礼服呢。我就说咋一直穿不稳。男女授受不亲，